放下去了。等一下，好。 可以开了。可是这样子会不会影响到隔壁的？如果影响，会不会拿不开线的？ 他跟隔壁槽是同一槽，你看它喷出来。等一下，那我去用那个槽。好了，我要钉第二槽喽。第二槽。 这个应该也都是那个。好好好，开，开到底哦，嘿。 哇，一片雾茫茫的。啊，第二槽可以了，那个第二的可以了，第二的可以了，第二的已经满出来了。